千舞台感动人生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日全月综》，我是林一如。第25届金曲奖6月28号登场，我们要带大家来回顾过去金曲奖精彩的表演。我们都晓得，在等待揭晓得主的过程是非常紧张的。为了要舒缓气氛，穿插的表演节目就变得非常重要。表演者的挑选上，一开始都是以入围者为主，但是渐渐的加入了新元素，例如安排许久不见的老歌手带来经典回顾，像是温拿五虎跟刘德华。另外，当红歌手的个人秀也是相当受到欢迎，像是周杰伦、蔡依林、王力宏都有脍炙人口的演出，而张惠妹更是四度登台献唱。在节目一开始，让我们跟着镜头进入时光隧道，重温这些经典的演出。穿着黄金马甲、蓬蓬裙，顶上皇冠，充满浓浓的童话奇幻色彩。第24届金曲奖就在蔡依林《大艺术家》超现实的跳跃音符之下璀璨登场。漂浮的魔幻之球，举手投足间突然从眼前消失。每个舞步，每个节拍，是劲歌热舞，也是一场魔幻大秀。出道超过10年，表演对九令来说绝对不陌生。华丽演出替颁奖典礼揭开完美序幕，在舞台上恣意挥洒的自信，和10年前第14届颁奖典礼不可同日而语。在大型舞台，虽然有很多庆功演唱会，但是在大家的，在所有很专业的音乐人面前表演，其实还蛮紧张，因为加上他是开场的那个倒数，有没有10秒钟？然后我造型师比我还紧张。那个前10秒要去高空弹跳的那种紧张，你知道吗？所以那一年是我印象最深刻，因为从来没有在这么大型的颁奖典礼里面表演过。当时大小舞台演唱经验已经多到数不清，但是九令对于第一次的金曲表演依旧战战兢兢。看我72变，唱的是女孩追求完美蜕变的宣言。当年的少男杀手，也就在灯光、汗水与掌声之中，踏上天后之路。第18届金曲奖，九令成为开幕表演嘉宾，不只是挑战人体工学，也是在挑战自我极限。他在这一届金曲奖拿下国语歌后，歌艺获得评审肯定，演出虏获歌迷的心。一个好的开场表演可以赢得掌声，也可以留住观众目光。在金曲奖拿过15座个人奖，包括2座歌王的周杰伦，第14届单纲开场表演，这时候的他声势如日中天，已经连续2年拿下最佳专辑，以自弹自唱技惊全场。而第16届的开场表演，则是请到复出歌坛的费翔，带来媲美百老汇的演唱。除了歌艺精湛之外，他的伴舞舞者同样心惊。我从来没想过他会靠在我身边。
细看，这位舞者就是现在红海董座郭台铭的夫人曾馨莹，曼妙舞姿与费翔迷人的嗓音完美结合，这是一段把怀旧风融入音乐剧元素的精彩表演。而怀旧一直是金曲奖不可或缺的表演项目。你曾经对我说，你永远爱着我，爱情的东西我明白，但永远是什么？永远你别。好音乐就像美酒，沉浸在光阴酝酿。罗大佑敲着钢琴键，唱着恋曲《1980》，带着现场所有来宾与助围者，台上台下大合唱，仿佛进入时光隧道。将是一片创作的回忆。我是紧张的，我倒不知道其他另外两位大哥他们当时的心情怎么样。隔了一阵蛮久的时间，我们的歌大家刚好在记忆里面模糊中，突然我们站出来唱这些歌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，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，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这首歌横跨时空，当它的旋律第一次在金曲奖飘扬，是在20年前。那一年，这首歌让赵传拿下最佳歌手奖。一首歌代表一个世代的共同记忆，在港台曾红极一时的团体温拿五虎，重新在金曲舞台聚首，唤醒了属于他们的那个时代。世代歌神张学友连续以《吻别》《祝福》两张专辑创下销售佳绩，第六届首度入围金曲奖，《祝福》更一举拿下最佳年度歌曲。这是我第一次入围这个金曲奖，那无论能不能够得奖的好，我是觉得这是我的荣幸，在这里谢谢大会，也希望今天的晚会可以很顺利的完成，谢谢大家。香港天王刘德华则是二度应邀登台表演。如果说一切都是天意，一切都是命运，终究已注定，是否能再多爱一天，能再多看一眼，伤会少一点。尤其是第八届的经典组曲，他一袭白色长袍，风度翩翩，天王风采展露无遗。虽然你的人是我，你怎么舍得我难过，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没有说一句话就走。香港天王引发热潮，金曲奖也有台湾的四小天王分庭抗礼。我相信永远的爱情，就算海枯石烂不会变，我相信永远的爱情，把等待当作是考验，我相信永远的爱情，我一定会等你到永远。 So come on baby, dance with me, 把所有伤心都忘记，
林志颖、吴奇隆、苏有朋、金城武，当时被誉为台湾歌坛最具潜力的四位年轻歌手。亚洲娱乐圈屹立不摇的四人，当年的青涩全都留在历史片段中。金曲奖记录了不少天王天后初出茅庐的模样。领奖是身体的血肉，那表演节目就是骨骼与关节，扮演连结与支撑的角色。三届金曲奖，邓丽君逝世将满七周年，苏永康、陈奕迅、许志安三位香港歌手以脍炙人口的歌曲缅怀这位永远的军中情人。虽然不是唱自己的作品，但那股情感令人回味无穷。也跟伊森事后有谈过那次的演出，其实大家唱得很开心。我们有机会在这么一个重要的舞台，金曲奖的一个舞台上面表现，是我们的荣幸。缅怀逝去的歌声，张惠妹与苏芮诠释张雨生一作和，一字一句都感动人心。当你平躺下来，我变成了河，温柔的琴键在你唇边干涸，写下你的眼神我恋恋不舍，举杯一泓泉水呀深邃清澈。初出茅庐的张惠妹用真情唱出对张雨生这位伯乐的感谢，而这匹乐坛千里马也闯出自己的名号。张惠妹过去24届颁奖典礼5度登台，果然魅力惊人。狂野摇滚的阿密特不仅仅是经典片段，也替他赢得歌后宝座。我最亲爱的，你过得怎么样？没我的日子你别来无恙、依然亲爱的。我没张惠妹动静皆宜，摇滚带动全场气氛，22届的抒情演唱令人如痴如醉。我们华人的音乐太有实力了，我们真的不会输给 Grammy 奖，可是我们给的舞台太少了。上天之巅，你是光，你是唯一的向往，我只爱你， You are my superstar。S.H.E 在23届金曲奖登台，被赋予特别意义，因为这是 Selena 受伤之后的555天，他们三人再度合体，不仅成为媒体焦点，也是金曲奖难忘的感动时刻。大家没有看到后台，
当那个幕，然后他们彼此扶持，然后不像以前是活蹦乱跳的，那个眼泪真的是要夺眶，可是你又不能真的哭，因为观众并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儿，所以那个时候有一点哽咽，可是真的很感动。当观众的要求变高，歌手们在一年一度的音乐盛事就得把最好的演出端上台面。五月天，你看是 SHE， 你看是很多的这个团体，他们上来了以后都把他最好的作品包含了。服装、造型、舞台、视觉、特效，都把它呈现出来。过去多次登上金曲舞台的天团五月天，在第23届颁奖典礼，把世界巡回演唱会所使用的舞台硬体完整呈现。勇敢的告别，勇敢的向过去和未来告别，告别你的血液、身份、地位、宿命或预备。用音乐感动人心，打开樊篱，激荡出更多的创造力。每个曾经在金曲舞台上认真过、悠扬舞动的节奏，终将能在乐迷心中的五线谱留下象征永恒的音节。除了表演者，主持人也是颁奖典礼非常重要的角色。他们不但要控制节奏，有时候还必须要画龙点睛，给观众惊喜。回顾金曲奖的主持人，每个人的风格可以说是大不同。我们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